师父跟各位报告，人间处处有温情。有一个周末的下午，某一个公司的职员无缘无故的被长官叫去训话。当他带着一肚子气走出办公室的时候，不平的情绪再加上迎面而来的冷风，使他的心情一下子跌到了谷底了。在细雨纷飞的站牌下，他不禁对所有事情的不顺产生了生气。他怨怼起来了，无意识的上了公车之后，在拥挤的人群之中，他仍在为自己的遭遇抱不平而怨天尤人啊！想着他人凭着显赫的家世背景，一进公司便在众人之上，而为公司卖命多年的自己，却仍然只是别人的出气筒。想到这里，心情就更加暗淡了。快要下车前，他走到司机的身旁，摸索着口袋，想找到零钱，却越摸越着急啊！身上竟没有半个铜板。眼看着车已靠站，司机乘客都面面相觑啊，却没有一个人准备同情他。不得已之下，他只好拿出1000元的大钞，颤抖的手准备投入数不找零的投币口。突然有一位婆婆，她丢进15元，告诉司机2票。这位婆婆便拉着她的手一起下车。下车以后，她才知道，其实婆婆是不用车钱的，她身上的零钱只是随时为有缘人准备的。而且这一天，为了她，婆婆还提早2站下车，只因为看见她脸色不佳了，想陪她一下而已呀。当她知道这件事情后，满脸的羞愧啊！想到婆婆刚才就站在她的身边，而她却没有起身让座，后来反倒让婆婆来帮助自己，真令她无地自容啊！在一小段陪同的路程当中，婆婆一直温柔牵着她的手，解开了她的眉梢，融化了她心里的怨怼。临别之前，婆婆还送了一个亲手缝制的晴天小和尚给她，上面写着“手把青秧插满田，低头便见水中天。心地清净方为道，退步原来是向前啊。”婆婆还说，世界上本来就不公平啊，我们的遭遇不好，却有人比我们更糟。我们怨上天不公平，那么换成我们是老天爷，我们能做得更好吗？凡事多方面想一想，其实自己已经是很幸运了哦。当婆婆说这个话的时候，阳光在她慈祥的背影后面绽放，而她也才发现婆婆的腿不大方便，竟然为了一个陌生人辛苦的多走了一段路。但她不以为苦，反倒快乐无比呀！感动，真的感动。故事当中那位婆婆的所作所为，让人想起了一个熟悉又让人感到陌生的名词，就是人情味。现今的社会越发达，人情味就越单薄了。人们只记得要赢过对手，却忘了停下脚步，看看身旁是否有需要你我帮助的人呢？今天我们遗忘了别人，到了明天就换成别人遗忘了我们啊！若人人能够像故事当中的那位婆婆一般，想必人间处处有温情吧。请记住，快乐不是用追求得来的，快乐是从发现当中得来的。凡事总有好的一面，只在于我们愿不愿意去发现而已呀。所以我们人要有同情心、怜悯心，多为别人着想，那么世间就会多增加一份温暖跟友爱。尤其我们多劝导别人念佛，这是非常的重要。阿弥陀佛要我们众生念佛，名号里面的光明就随时普照你，永远没有离开你。如果
你劝人念佛现世，能够让他平安吉祥、消灾免难。更重要，得到阿弥陀佛慈悲的救度，我们人人能够跳脱六道轮回，功德无量。所以我们要能够多为别人着想，多付出一点爱心，社会会更加的温暖，也会更加的进步。我们将这个公案给大家介绍，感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